来先打着，狂热闪电的话还可以换别的，狂热的话可以弄一个，我去弄一个吧。这个闪狂热，我的狂热好像是闪，待会儿看一下啊。狂热是绝没有闪，OK，现在弄吧，现在弄了以后给月刃也不太好。来闪狂热，哦，果然是没有，它也被我放在背包里了。这闪狂热闪是什么效果？每次攻击，不对，闪光效果是在这儿，释放技能时附加额外自身当前生命值5%的真实伤害，这个真伤打的会挺痛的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就没有那么不稳定了。闪沉睡是需要的，赤魔鏖是需要的呀，对吧？这里面不屈和神圣是需要的，魔晶王是需要的。魔晶王，除非我魔晶王我不要了，但魔晶王本身也是一个技能啊，它是一个被动的技能。有了这个魔晶王，咱们这个狂热才能发挥出更大的作用来。不过这个算不算也是一个技能？它可能不算，它是魔鏖附体，这个有可能不算一个技能。不屈换了，不屈换了，很菜的，还不如换掉这个神圣。是这样子啊，这里唯一能换就是这个魔晶王，留给狐狸是吧？不屈换不了，真的换不了。不屈如果一被换，打武汉就一直在那儿被罚站。这个东西我们尝试过了，直接就完全打不过了，差距非常的大。可以不要魔晶，是的，魔晶其实可以给这家伙。给他的话，这绝地亭我看一下，加23的攻速，也可以不要。闪狂热试一下呗。但是现在武汉和我，他的双 C 逐渐完备，我不太好打他了。这边这个就是全加攻速啊，天使他就是肉一些。他等这个技能，我想想啊，先把这个换了吧。剩下的这个加控制的，其他加肉的我不想替换，加肉的是很重要的。神圣化这不需一直都需要啊。来，还有4分50秒，稍等啊，哦，4分50秒还会刷一个这个疾兵。说不定今天搞不好就得要去打这个疾兵了呀！狐狸暂时不换，等一等，把这个强化一下。武器打造，今天可以打造一件彩色的三叉戟，给第二角色。这是狐狸啊，攒了12个海神，加了21万，还行。344，先升344，之后升345。这边的话，强化到时候可以升了，反正能强化就升强化。来，再出来看一下，狐狸也没有做。蹲场也能打完，回去先抽完吧。皮糙现在用处不大，是吧？哦，天使的皮糙吗？他闪皮糙其实闪的属性不太行。雷霆来一个，雷霆会比别的有用，包括这魔晶王，他是打5次之后才会触发，他攻击快一些，早点触发就比较厉害。他打得太慢，他没有触发就死了，不太行。来，狐狸，抽起来，给几个光明系的呀，跳过呀，给了5个碎片。光明系的黑色刚刚给了一个，哇，又是双 C，魔幻大白鲨和一个冰熊王，哇，一发抽2个红，运气很好，把这个注入，哇，这130碎片全部要注完。皮糙给牛，牛的话是暴毙，哎，它暴毙不影响的，这个皮糙对它没有一点作用。给牛回一回灵，给它什么系的？光明系的要给月刃啊，魔幻大白鲨再来一星，直接紫一星，走你。加18万，专注加2%，格挡机遇加幸运。现在人数400多了，快500了，再加点劲儿。金刚狒狒，为什么他要告诉我？证明你比我还厉害呗。没有没有，老哥那天可能没什么活动，咱们有活动不一样的。牛以后也会有红一回零，不要急。我刚才想一个问题，你都玩这个游戏几年了，还要别人一个损友教你？哎呀，这，你知不知道有句话叫做"好为人师"，对吧？你要给人家一个机会，你不能没有就糊弄，是不是？别过分了，不会玩就不会玩。哎呀，这些有些东西，对吧？你太认真反而不好。像是这个武汉，你要不给他做你的余地，是吧？老板，别回来，人情没掉效了，果了。意思要我别说话呗？行，不说话了。哪儿啊？是你的这个声音太魅惑了，他受不了。这边商城也买一买吧。赶紧把都这买说，了，你看别人怎么说的？对吧？这个都说看了七老哥，这个头不疼眼不花，一次上楼能上4层，是吧？都说你不会玩。我们准备打多文场啊，但是打多文场之前，我看一看啊，现在和他们的这个差距。今天有一个文章写的是，
那些奥运冠军啊，他们大部分是在14岁之前就确定的要去冲击这个奥运奖牌，不一定是金牌啊，金牌当然更好了。但是这个东西如果不是从小做起的话，就会很难。刚才这个丁香打赢我们看一下要怎么样去针对一下他，特别注意一下你的这个月刃有没有在输出，这是一个。另外是注意一下你哪个角色先死，最好是这个天使先死。然后这牛血量也很重要，待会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是牛容易死，然后输出 A 呀 A 呀 A A A， 现在 A 很快，输出还可以啊。他的鬼开始限制我了，然后刚把他的牛打死。好，这个北升还是有点菜的，今天这个活动可能也有一点点小的加成。来看一下，要怎么样被这个武汉给揍了？看一下，哇，这次勉勉强强打一个牛，你看他这个狐狸根本就不会平死的，遇到武汉还会输呀。你搞锤子哦，武汉比你少充了几十万，你还揍不够他？少充几十万倒没有，至少比你少充是30万平台币。也没有，有，人家都充50万了，你充80万了呀？我充了80万了吗？那就不给你充了10万，不80万了吗？75，现在是75万。那你比别人多充了25万，还打不过别人，为啥呢？哎，因为我不想换狐狸。你是故意的吧？这狐狸换真好麻烦的，对吧？大家礼物不到位，懒得换。你就说多少个球员件要换，我来坑，好吧，兄弟们。昨天吃的啊，这个是波士顿大龙虾吗？有可能，很爽。这个是老虎斑，好像。但是也有人说是很像那什么什么鱼，名字我说不上来。就我们两个人吃啊，吃啥？就我们两个嘛，我没吃，你一个人吃的好不好？就我一个人吃，有道理有道理。我一个人吃2000多，哎呀，老板你真有钱。这老板今天是不是让他破费了？好，就这些。哦，这家伙这背后有这个刺，还把我这手指戳破了。这刺看起来不尖锐，但是实际上特别锋利，所以我都不吃。你看这个看起来照着没有那么多大，这个是皮皮虾呀，这个是传说中的皮皮虾，对吧？今天有盐目睹它的真容。那个不便宜好不好？我们一人喝了瓶可乐，我喝了2瓶，他喝了1瓶，2000多块钱，太难了。我以前吃最贵的就是去吃西餐厅，两个人吃了1400，那已经是。吃的倾家荡产了。没有没有，我第一次见你还给我喝茅台了，只是后面一看是假茅台。我和小西聊天，我去过年的时候啊，这农村的这个生活，这边养了一头羊，这个羊挺可爱的，因为它的鼻子，这种东西其实很多人都会觉得你老家是农村的，就觉得你不太对劲儿，对吧？理论上来说，你女朋友的话应该是不介意的才对，这毕竟和你没什么关系嘛，对吧？就是。因为大家往上数三代都是贫农啊，都是这样子的哦，又可以兑换了，又有14000的荣誉了，所以我想说的是，我和小西聊天，这个视频我给他发没有问题，他会觉得很有意思。不是小西，你给他发视频过去是吧？哦、小西看都没看就回来个呵呵哈哈，不错啊。其实看都没看，你自己觉得别人很认真的看了，你是想多了。这个你说的不是。小西说是我女朋友，当时我女朋友为什么回了趟老家就回了？为啥？有很多原因。其中一个原因就是我发现我给她发些东西，她不怎么回。你不回是看都没看呢？你是瞧不上农村的生活还是瞧不上我？这个是有股嫌弃在里面。但除了这些东西以外，有很多很多的细节，包括说我唱个歌给她发过去，她也不回。包括说我过生日，她不知道我哪天过生日。我过生日那天，我和她一句话没有聊。不是，也有可能对的。别人给你回了，你没信号收不到。别人一想，我操，他家信号都没有，我家过去那不飞了吗？对不？我老家有 WiFi， 有吗？很稳定。哎呀，去年是没有的，今年有了。现在农村生活给力呀，都上 WiFi 了呀。那可能他不知道，你告诉他我家有 WiFi 喽。这不是一天两天啊，你如果就是过年那两天收不到，那无所谓，对吧？可以理解。你说你过年忙也 OK， 但是这东西是持续很久很久。上次为什么要分手？就是这次分手之前的一次。不是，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好吧？你是不是过年那个月的工资没给别人发？你每个月不是要给他打5000块钱工资吗？肯定你没发工资，你没续费，别人给你回啥？对呀、啊，你要看一下你有没有续费。以后还是要续费、啊。哎呀，你长得这样不得续费？有道理啊。哎呀，时间到了呀。哎呀，还真没有续费。兄弟们，我说对了吧？哎呀，我这个也就月初送了个520，其他也没有发。
哎，那难道不合适？没毛病，不合适，不合适，没毛病，不是不合适，就是没收费。嗯、别人就明码标价5000块钱一个月，你不收费，我给你回信息，过分的。但是有时候钱交够了也不行。你好像很懂啊。这是老婆没老婆错了刚刚是不是充了一个98然后可以领这个充值福利了，我操老板娘再要搞来客的这个挑战把它做完，刚才都忘记打了，还共享女友都要续费。反正就有很多，现在就是你清醒过来你会觉得有很多地方就是他有点太自私了，就只想到自己，包括没什么什么东西，就是他从始至终送给我一瓶200-300的一瓶香水，不是说要送什么什么东西啊，但就是说他从来不会说主动给你发红包，主动可能有个一次到两次，这几年这好几年应该有过，就200-300嘛。我操！我过节每次给我老婆发都是5万。男生给女生不一样，对吧？那女生给男生，我说，其他以外，他不会说，就聊天他不怎么想把他的生活分享给我。我其实这个还好，你算一下，我每次给我老婆发5万，他给我回多少？你是吧？回500。我操，他还回的？那肯定有回嘛！我下次哪有生意哪还做得下去？他每次就给我发1%，我操！我每次和他说，你给我回1/10也行啊。他妈聊都没聊我。我今天还说了2块2毛2，对吧？唉，然后明天再给人家还回去。其实你赚了，你看我发一次就发50000多，他500，我还是发50000多，你就每次就给他发5000，你赚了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嗯，但是我去这一年都没有见过他呀，亏了。没事，那你可以找张三呀。张三是什么鬼？张三起诉要回来呀。哦，那个杨啊，昨天我还和小西讨论，我说这个杨很傻屌，如果没有杀啊，这个杨那个。就是过年前他们养的，买来养在这里，然后呢过年就吃了，我也吃了。然后我就和小西聊天，这个小西就说我这个都吃了，然后还在怀念他，这个是伪君子。然后我就说这个羊你有没有发现其实他特别搞笑，看起来就很逗很逗逼的一面，对吧？然后我说给他搞一个黑白的照裱起来，哈哈，是这样子。但是我今天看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发现这有个角度特别的帅，你会发现同样的一只羊，这个角度不一样，眼神不一样，就变得贼帅。我是觉得和人也是一样的，就是男生你就是稍微打扮一下，稍微改造一下，学会如何拍照，哎，这个立刻提升好几个档次。年嚣张连不上呀，看能连了吗？好，我今天还看了一个图啊，这个是2021年人均 GDP 全国排名，这个是2021，不是，一个是2021，一个是2010，就是过了11年之后，这个人均的 GDP 全国排名。这个黑吉辽东北三省名次就降低了很多，这个真的是东北的经济不太行。然后呢，还有个河北的话是掉了15名，是因为它原先是钢铁产业是它这个支柱，现在的话钢铁也不行了，因为国家管控的比较厉害，就是为了环保嘛，大家都知道。然后今天还看到特朗普的个人社交软件今天上架了，就是特朗普不是自己被封杀了吗？哎，这有人。哎呀，我们就进去，不用加鼓舞吧？这没有办法，得要拿这个活跃度，嗷呜大魔王，啊，抢一个第一吧，不好意思了。川普还消毒水，他川普是因为国会山的事情导致，他被社交网络，一个是什么 Facebook 啊，或者是推特啊，他不让这个特朗普在上面说话了。但是呢，他又是一个网红型的一个领导人，他需要去造势，所以他就自己搞了一个 APP， 到时候估计又可以看到这个特朗普天天在那儿发很多很多消息，引起人们的注视，说不定他的热度风头。不比这个现在的美国总统要差，有这么一个东西，大家要是可以看的话，可以去搜一搜这个软件，叫做 Truth Social， 能听懂英文自然，我说发音还是很标准的，能听懂的话自然就能下。打完，哎，我有个问题问一问各位，就是如果我们要蹭热度的话，我们之后就是如果我们要涨人气的话，之后想要招聘小姐姐，对吧？小姐姐在直播间可能。他在旁边看一下我们在打游戏，其实加不了多少粉丝，因为这个东西不是特别有意思。所以我想问一下，如果说带小姐姐出去，我们做一些拍摄，就是有人去拍摄，然后我们在旁边拿着镜头直播他们拍摄的这个过程，比如小姐姐在家里擦地板，或者是去哪里去嬉戏游玩，这样的东西你们会想看吗？我就想问一下，做一个简单的调研，我现在也在找这个方向。我们不需要原先那么清高了，甚至每天在这儿说这个什么什么什么时事新闻之类的，其实也不太好。这东西不接地气，不搞笑，还是要这个走进大家这个生活。
不准多喝，多看点这种的是吧？就这个小姐姐，我们就看她在旁边擦地板就行了，对吧？反正这个工作白天又不饱和，兄弟们就爱看这个是吧？因为我在想啊，就是我之前太正了，就像是一个老师在讲课，我每天其实是挺努力的去搜集各种素材，但是讲着讲着，说着说着就不搞笑，就在讲课就不太行。擦玻璃是吧？好嘞，反正你们要这个黑丝应该会有保障。这个东西呢，老哥这个就算了，我们自己看，留着自己看就行。无关的工作人员擦地板是吧？好嘞，这个七老哥已经和我说了，这个一定会想方设法帮我找一个大长腿又漂亮的。大哥，你别牵涉到我，我又不知道你这些东西。找一个员工。啊，不是发工资，我找，但是发工资，老哥发工资。我操，你自己想要美女，要公司给你发工资，你这个人畜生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那我到时候想办法通过这位美女帮公司的这个号多找点粉呀。不是，你只能这样子偷偷摸摸的找公司要工资。你这么明目张胆，老板娘在这里，我敢吗？有道理，有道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说这个中了彩票，你就说你自费的。自费的，真的是，你每次把我拖下水，你这种事都干不成。每天只能看一次，我就感觉老板娘天天都会来公司。哎，我问你们一个问题啊，今天能借2块钱吗？我总觉得，对，这个人是10号的时候说能不能借6毛钱，今天又说能借2块钱，这种借钱呢，我就直接拉黑了。但是他是一个老粉，他在我们好几个群都有的。对于这样的人，我其实觉得直接把人家拉黑，人家就是喜欢你，然后跟了你很长时间，然后你。一下子把人踢了，感觉不太好。这人我已经踢掉了。我是当时按照我的一直以来的想法，谁当时是窝图，确实也没有2块钱。微信翻来翻去1块8毛钱，差2毛钱，确实。要不也就发过去了，差那么2毛钱。这种事情应该怎么样处理？我是没有想清楚。就是如果说全部都拉黑，也感觉也不是特别好。VIP 其实都打了的。莫老板刚才给了一些建议，很好。丰田老板啊，他是说游戏里我们充值就等现实活动。或者是充单笔16万，会给3个超级斗罗魂盒。单笔16万，对，哪里啊？现在就可以吗？现在就可以，但是现实可能也要快到了。我们等一等，今天人也不行，改天有活动，有大活动一起搞。其实小西还和我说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和他还有好多时间可以慢慢来。他说，时间也是有限的，他妈都开始催他相亲了，对吧？都大家开始着急了。我说你还小啊，你着什么急？他说他不小了。老头最后教大家怎么样撩这个妹子，好不好？我今天找了一些这个和小西的聊天记录，对吧？就今天随便和他聊了一些。今天这个小西，他和我说啊，这个又接到，就是聊天的时候，他说又接到国内的这个诈骗电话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他既然在国外，那手机打过去，那是有这个漫游费的吧？他说是的。然后我就觉得我要给他一些这个惊喜，就说小西，我想给他打个电话，给他一个惊喜，因为从来都没有给他打过电话，我知道他的手机号，但从来没有打过，对吧？然后刚聊完，他说这个话费很贵的，然后就给他打了过去。然后他就有点被惊吓到，但是呢，这个女孩子其实是喜欢这样的东西的，但是最后她没有接，因为她不想让我花这个钱，她觉得 QQ 微信就直接聊，对吧？这个还不花钱呢。然后刚才不是说他妈说她不小了，要去相亲嘛，对吧？然后我就说，你不是还很小吗？然后你们猜她怎么说？她说我都几几我都多少岁了，对吧？那是确实应该相亲一下了。我说怎么会？我说的不是这个呀，我说的是，对吧？那个有没有变大？原先不是那个就是飞机场嘛，对吧？有没有 B 了？我就问他，对吧？然后他说加起来可能有。就是和女孩子聊天，你不要说聊正经的东西，经常往这些地方去扯一扯，啊，女孩子说这个已经不小了，年龄已经不小了，对吧？或者说什么什么又增加了之类的。就可以往这方向去倒一倒。我说男人好像就喜欢女孩子有一点就是有点坏啊。然后他说女孩子都要带一点刺。我说确实没有刺的没有意思。但是有的人他就是既要有小绵羊的那一面，也要说有带刺的那一面。这样的话，这样的女孩子就是很迷人。我是这样说的。然后小西就说刺太多也不太好。我说刺太多不一定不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时候你一个女人很高冷，对吧？对所有人，基本上对所有人都是很高冷那种。他刺就很多，但是如果你真的很牛掰，你就有可能俘获他的芳心，走到他内心的世界，他那个刺就不针对你，你就可以走到他心里去。带刺的不就棘手吗？但是如果也像是张爱玲说的，对吧？红玫瑰、白玫瑰，红玫瑰就是会玩，对吧？就是带刺，但是白玫瑰它就象征着它就是很温柔、很贤淑、很善良，也不搞事、不闹事，但是也没什么惊喜。
各位也可以帮我们想想，对吧？刚才我们是说那个，请一个小姐姐穿黑丝在家里擦地嘛，对吧？这样子可以作为一种，户外的内容。但是户外其实可以有很多很多很多的内容，你们想一想，可以做一些什么？假设你有这个十几万块钱，对吧？然后你会做一些什么样的尝试？可以说一说你们的想法，我们来替你实践啊。如果你是那种想法很多啊，然后知道一些套路的，你可以去和你可以来和我们说一说你的想法，给我们提提建议。如果真的是经常能采纳你的想法，那你甚至直接来我们这当这个策划。如果你不想来当策划，那每次你帮我们想出一个我觉得不错的点子、不错的方向，也是可以给你钱的，就当员工远程办公的员工一样，组织小姐姐去野外烧烤互动。但是问题在于，我们不会有特别多的小姐姐，对吧？我准备拿出1000万来给万虎搞事情啊。这句话是真的。嗯，我一定去，我去不了，我要去也带我老婆去，要不然我腿都要打断。老哥把底牌都亮出来了。嗯，反正我是准备拿出1000万点万头搞事。对，但是我们这个钱不是说有这个钱我们就要铺张浪费，就要得要见人杀人，对吧？就得要在游戏里找回那口气，那口气不是那么的重要，最重要的是游戏有意思，视频有意思，大家喜欢。如果就像是我们每天这样上来播一播，但是只是做游戏相关的，然后看一下大家发的弹幕，但是有很多很多人他不对斗罗感兴趣，他就没有玩过这游戏，怎么能让他们这些人也喜欢上咱们的这个直播，这是我们现在最需要思考的问题。妄图能不能做教学，撩妹教学吗？撩妹教学可以吸引眼球的话也可以学，对吧？然后你说什么跳舞啊之类什么我不会，我也可以去学，只要能达成我刚刚说的这个目的，还能够涨粉，能够让普通人也能喜欢看的一些东西，那咱们可以去尝试的。哇，老哥，现在22:21，哇，各位，北京时间准备截屏了，牛掰！还有5秒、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、0，哇塞！我今天有个想法，就是我们做这个新游戏，经常会出这个新游戏，做不同的新游戏蹭它的热度，是吧？因为只播一个游戏，这个游戏像现在想要充值都不是很好去充了给大家看，因为充了钱也没有这个活动去花这个钻石，所以就想着要做不同的游戏，对吧？我8点到9点啊做斗罗，7点到8点玩别的，9点到10点再玩一个游戏，对吧？然后一边玩游戏一边聊天啊，可以是这样一个想法。但是这个想法有几个问题，第一个问题，你这个游戏受众不一样，不同受众之间是互相排斥的。你看得懂斗罗，但是我在玩一个仙侠的，你可能会厌倦；我在玩一个传奇的，你可能觉得很反感。因为大家从小到大就看了很多这种传奇那种画质的那种广告，每次都看到你就会很厌烦，你也不喜欢那种风格。我们这样做还有一个问题是，现在新游戏很少，版号出不来，所以哪怕是腾讯网印象的公司的游戏啊，你想去蹭热度可以，但是它没有多少个新的游戏，一年也就那么2-3款。其实妈的游戏也蹭不到热度啊，它有什么热度？其实只有把自己的粉丝搞高一点，你玩的任何一个游戏就是热度，对不对？不是蹭别人的，我自带流量，自带热度。那我就提个问题，我们只玩游戏可以做到这个百万粉丝吗？能，你这么算百万粉丝很 easy 啊，很容易的。还是要做一些别的，能更快的到。老哥，给我开酒店，大家看一下。有个很奇幻的功能，就是这里底下是浴室浴缸，然后这边隔了一个玻璃，这个玻璃有个开关，摁一下那个这个就变得不透明了，然后再摁一下就变透明了。当然这个被子没有收拾，很乱，不好意思啊，下了，拜拜。